拄仔这条歌的作曲者嘛是萧德福哈，拍成萧福德。哦，萧福德。继续，咱要开始来唱的有几啊条歌，拢是甲游贵先生的小说有关系，共名的歌，就真侪作曲作词的朋友来笑念游贵先生。所以，伊小说啊，同名的意境提来谱曲啊，写出。这个节目开始的时阵，要来请曾永明先生，伊来介绍杨贵伊家的小说。咱请曾永明先生。